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光，今天来教大家非常重要的一个课程，就是认识自己的脸。今天这一堂课呢，是人像摄影中最重要的一个课程。如果你了解自己的长相，自己有什么特色，左脸、右脸，你的左右的眼睛大小，还有你的鼻子，还有你的眼睛，或者甚至你的眉毛、头发，你都要去观察、去了解，你知道你哪一个脸比较好看，怎么样面对镜头比较好看的时候，你才能够拍出一个好的人像的一个照片。那相对的，你会拍自己的时候，你会观察自己的时候，你才能够去观察别人，观察别人的美，观察别人的帅气。先把自己拍好，你才可以拍好别人的照片。在这边拿我自己的脸为例子，我的左脸跟我的右脸其实是长得不一样的。我自己呢，比较喜欢我的左脸去对着镜头拍照，原因是因为我的左脸这边其实是虽然是比较方，但是我这边的脸凸出来的位置比较瘦。如果我的脸左脸对着镜头呢，我因为这块颧骨比较凸，所以我会显得我这边脸对着镜头会是比较胖。我拿我自己拍摄的案子来跟大家说明好了。譬如说，我会先观察一个人脸左右脸哪一边比较好看，我才会去开始想我怎么样打灯，我怎么样瞧我的镜头的镜位去拍一个 model 会是比较好看的。那如果你是个 model 呢，你也要知道你自己的表情，你的左右脸哪一边比较好看，那你就要长着去把你最好看的一个面向去对着镜头，你才能够拍出你自己最喜欢最满意的照片。然后还有一点很重要的是，你也要开始去练习对着镜头。譬如说我往左的角度跟往右的角度转的角度多少才是最好看的。很多人拍照呢，常常都会转过头，就是你往左，譬如说摄影师叫你往左的时候，你可能会转很多，然后眼睛看下来，这样你的眼白就会太多，不好看，而且这样斜眼瞪人的那个就会有点凶。除非你是想要拍一个很凶的照片，那可以。可是呢，一般来讲，我们其实头转的位置其实不用太多，只要一点点，甚至大概只有15度角而已。可是，一般人会习惯说，譬如说摄影师叫你往左、往右转的时候，你就一次就转很多了。记得一点点就好。在镜头里面，你只要转一点点，在画面里面就会差非常多。譬如说我头往下压的时候，这个角度应该是我脸最瘦的角度。但是一般人可能会觉得这样子，看着镜头会有点累，因为我眼睛可能其实是往上雕的。可是这样看镜头很累，可是我的下巴就会很尖，看起来就会变得比较瘦一点，或者是脸头抬起来，比较酷一点的这样。那很多人也会头抬太高，鼻子就会对着镜头太多了。所以你一定要去试着去抓你的左右上下的角度，你的极限到哪里是好看的？对着镜头练习一下，或者是对着镜子练习一下，你的左右上下的角度，甚至是这样转的角度，都要去做到你们自己抓到自己最好看的一面，然后去呈现在镜头面前。那今天的课程就到这边，希望你们可以更了解自己的长相，怎么样面对镜头。那如果你喜欢这个课程呢，希望你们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们下一堂课见。